02-2766-0800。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欢迎收看我们早安华尔街。那么昨天大家在讨论的，都讨论谁？王建民。王建民嘛，对不对？很少人在讨论郑守税啊，是讨论郑守税。大家打开看，你看那个报纸的头条，几乎对，都是在王建民。王建民的消息。对。那么其实啊，为什么他这么值得我们去讲啊？你看看喽，他从高峰这样跌下来。然后呢？哦，默默，你看看又受伤，然后又怎么样？对对对，对不对？对，哎，得到一个首胜，虽然说啊，真的是真的很不容易啦。你知道那个大联盟那个顶级哈，那 pro 中的 pro， 你知道吗？对对对，那球速随便都是150几公里。对对对，那个随便稍微给他一挥到就是全垒打的。但是这个东西代表什么？你是不是就是看到王建民的成功啊？你看到他成功，你要想说哦，看到他的故事，你要去想到什么？其实人生，我们人生啊，一定都会碰到一些低潮，对，都会碰到一些不如意。我想啊，即使今天是王永庆，今天是哦这个郭台铭，一样都会有。没错，永掉的是啊，一个如果说你可以把你的低潮完全克服的人，你才会在这个世界上是一个成功的人嘛。对，所以但这郭平嘛，很快没有一个人说我的股票每天都很厉害，每次都很厉害的，没有那一种人。哎，即使今天我们有赔到钱。我们赔过很多钱，赔到快倾家荡产都无所谓。重点是怎样？我们要有方法，要有方式，把我们赔的钱让它赚回来，让我们在这个股票市场里面重新站起来。对，对不对？对，你一定要这个雄心，但是但是有雄心壮志，不是说我有雄心壮志就可以啊。你一定要改变，你一定要努力。然后呢，你要比别人家用心，你要找出的股票比别人家好。没错，对不对？没错。如果说你没有办法。其实在股票市场里面啊，比我们在这个看球更好。为什么？我们不一定要自己去打，对，我们找一个很努力很认真的人来帮我，把我过去赔的钱都可以赚回来。没错，对不对？没错。那当然啦，其实刚刚江老师讲得很好哦，就是就算你之前曾经摔跤过哦，可能赔到倾家荡产，或者说你可能赔很多钱哦，但是其实我想你想爬起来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你不能放弃啊。因为如果你跌倒了，如果你想想看，王建民如果他从洋基队被放出来之后，他如果从此一蹶不振呢？那你觉得他可能再度的成为台湾之光吗？就不可能嘛。如果他今天摔倒了，他不愿意爬起来就坐在地上就哭，那他也不是英雄啊，也不值得大家讨论啊。可是呢，王建民他就是站起来，然后呢，然后帮蓝鸟队得到首胜。所以我想，其实股票市场也是一样，重点是你要站起来。那你看王建民站起来，然后现在又成为这个全台湾瞩目的焦点，他背后他努力了很多，他的这个努力，如果你把它放到股票市场里面。他的努力就是累积他的实力嘛，那同样的，你的努力不是说我有雄心壮志要站起来就 OK 了哦，你的努力就是累积你的实力。那你要怎么累积你的实力？比如说你可以累积你的操作啊，操作的功力哦，买完就大涨，卖掉就大跌，你可以培养你这方面的实力嘛。那再不然你说、哦、我操作很不好，那你可以累积什么？你选股的功力，比如说你选到股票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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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涨停板，那观众朋友，你这样子你才站得起来，不是吗？那同样的，你说啊，这个有王建民这个队友真好，如果你是蓝鸟队的，那同样的啊，你在股票市场上操作，你不会也觉得说哎、欸，有我们双响炮这个队友真好吗？哦，怎么讲，不是随便这个自己夸自己包卡没操抽啊。我们来看一下哦，可成昨天涨，观众朋友，如果今天我们这个操作很失败的话，简单讲169跌到151，我告诉你，我绝对不会卖在169。如果我今天操作很差，我会带你卖151，
然后卖完之后呢，被你吐口水，让你去骂。可是观众朋友，事实上是这样子吗？你看我们的操作啊，这个再拿出来讲，真的是羞辱你耶，羞辱你这个看节目的用心。观众朋友，你看哦，证据就不用多讲了吧？1月7号卖掉151，跌到123。3月26号买回来130，涨到169。那这中间还怎么样？还有沿路加码，比如说4月26号加码，买完大涨。那跌下来跟你讲说啊，跌下来你不用卖，不要杀低，不用卖，一定会弹起来让你有好的卖点。这个都是电视上公开讲的啊。哦，那当然昨天可成是涨的，那重点来了，可成涨完了没？涨到160，会不会过169？涨完了没？这个涨完了没不是你说了算哦，这个涨完了没是法人说了算，因为你看法人买那么多，外资 买最多嘛。那重点是它涨完了没？哦，那虽然涨完了没不是你说了算，可是观众朋友，涨完了没却对你有很大的关系哦，跟你有非常大的关系。如果你今天是满手可成，当然跟你就有关系啦。所以可成重点在哪里？下半年看不看好？我看好啊，下半年我看好可成啊。可是重点在哪里？重点在于目标价啦，不是看好就一路往上看看看，看到300、400、500有意义吗？不会来，有什么意义？哦，所以观众朋友，重点是目标价在哪里？哦，那你知不知道？那当然，这中间的操作，我敢说啦，可成过去我操作到现在，就好像王建民的紫叉球一样，不是紫叉球，就好像王建民的这个声卡球一样，是没有失误过的。哦，王建民还有失误，我没有失误啊。所以观众朋友，你想想看哦，可成你想赚钱，你就找像王建民这样的队友就好了。哦，那当然啦，除了可成之外，包括怎么样，联发科。观众，联发科昨天虽然是涨的啊，但请你特别注意啊，联发科昨天是涨的，但是呢，沿路以来我们303加码，325加码，330再加码，涨到385。这边涨上来，我曾经说过我们会做动作，老婆照近一点，我画这条线，我说我们会做动作。哦，那当然做什么动作，电视上不方便跟你公开，但是我们的会员都知道。动作做完，哇，跌下来。重点在哪里？昨天的联发科是涨的，那就要问你一件事情：它要开始起涨了吗？套牢的，你可能套在385、384、383、382、380以上，你套牢的，你有没有反败为胜的机会？哦，那过去我们怎么操作？刚刚跟你讲了啊，295买，303买，330买。观众朋友，涨上来，我们的操作跟可成一样，没有错过。哦，所以联发科，你想不想解套？如果你想解套，今天也有很好的机会了，因为昨天王建民首胜，所以呢，今天也有很好的机会。那除此之外，再附带给你一档，这是我认为可以做多的标的了，群联。这是我认为可以做多的标的。那重点在哪里？重点在于，群联这一边它的目标价在哪里？关系到什么？关系到你什么时候要去买，你可以买多少，这个波段大不大，值不值得你投资啊？这个是重点。那当然群联我跟你讲我看好，但是呢节目上不能跟你讲目标价，不过这一些操作的部分我们都准备好了，如果你想跟着我们做，昨天王建民首胜，来庆祝王建民首胜，再度成为台湾之光。我说过，你要学的是像王建民这样子爬起来，你要学的不是失败之后自怨自艾，再也不碰股票了。如果王建民再也不碰棒球，你觉得会怎么样？你就看不到他打球嘛。所以观众朋友，跟着我们第一档标股，听好哦，
是让你赚到之后才开始起算。起算什么？起算你的会期。听好，是赚到之后才开始起算会期。有兴趣的跟我们联络，时间关系我们先进段广告。重返童年，一买就够。Mazda 一购季，交车就送东京迪士尼双人游，优惠价值最高90,000元，回厂件件也能天天抽哦。一购噻。Samsung Mazda。啊，还是不行，一直便秘怎么办？特下定，只要6小时，有效缓解便秘。让您轻松顺畅，我的肠道好伙伴。特下定。第一手资讯尽在亚洲投顾手机 APP， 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都用了防螨洗衣精，妹妹怎么还是过敏啊？妈妈，我跟你说，脂肪男不防霉还是会过敏，因为霉菌也是主要过敏源。那怎么办？试试看毛宝除螨防霉抗菌洗衣精。毛宝一干三净，不止除螨，还能抗菌和防霉，就是这么神奇。好久不见啦！毛宝洗衣精，妈妈真放心。三菱电机静音大师，哇哦！现在买送你2000元悠游卡，延长到6月底哦。三菱电机。结婚是对爱情最美的承诺，陪伴是对家庭最好的承诺，车辆保固是 SUM 对车主最实在的承诺。保固是用做的，不是用说的。一家买车全省服务，实在就是 SUM。阿伯，到底是因为什么代志？安徽小厝啊，想那么歪走？我想那么歪走，我想看到买家还是安那走？快！是，卡巴去是哈歹走，你会多会螺旋环脉，可爱注意末梢血液循环的问题。循利宁滴剂定剂，循利宁，舒培严选。大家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那其实啊，我看我们的股票啊，有的时候真的觉得跟王建民好像，就是你不管再怎么打压它，分盘交易、预收款券，怕没斗都是怕没斗，没错，硬生生站起来给你看。对，对啊，所以像这种股票就是你要选的，不是吗？没错，其实我们在选股票啊，我们的观念我们一直都跟人家这样讲，我们的选的股票一定是获利很好，一定是业绩很好的股票。那这一些业绩很好、获利很好的股票，就好像一个很有实力的一个投手，已经买可能点是受伤啊，是吧？但是呢，一只受伤的狮子啊，它好了之后，它还是一只狮子。你别管它受伤狮子以后喝起来变什么呀？变几家喵？不会的，对不对？你看看哦，我们的阳城，这个是昨天的一个走势，它被分盘哦，而且要什么呀？要收足款券哦。就是说你买这个股票，你钱要先缴给你才能买哦。你给他看哦，他20分钟才成交一次，哇，盘中的时候落到这的时候，大家惊到要死去。我相信很多人说啊，这股票死啊哦，但是呢，命好啊，不怕运来磨啊。你给他看，马上收盘又涨到多少？又过来告我这，又来到815，815水泥漆。所以观众朋友。做我们的股票就是这样，为什么？因为有业绩，所以你不会怕。你想看看，它四月单月就赚了0.92了，那如果再下去，五月公布出来又大赚钱，六月又大赚钱，那这样的公司如果说没有业绩它不涨，那就算了嘛。那如果说它反映它的业绩，你给它看，哎，股价很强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K 线图。观众朋友，其实做股票就是这样，你在股票里面是为什么你可以生存？你一定要找最好的股票，你给他看哦。
我们从这边赚了这一波，然后这边下来59买69买，然后上来，哎，下来，你看到他要死了，他又上来，看一个啊，这个被跌停啊，这种分盘啊，安怎？其实很多股票当然是它是没本质乱炒的，那种股票被分盘就一定死，为什么？你会去想嘛，我这么辛苦去买一档公司是为了什么？啊，不赚钱，你买得下去吗？那这个公司不一样，是实际上有赚钱的哦。所以说，当然今天我昨天我是并没有买啦，并没有买。我们要老实跟哦所有的观众朋友，我没讲我不扯的台积，我来你讲有啦。但是我觉得它还有一个很好的买点，它还有一个很好的买点。我只讲到这里，你想利用说我要利用这个很好的买点啦、啊，去赚那个这个大波段的股票。这个股价第一段能敢涨这样啊，它后面的基本面啊，你想看人家进去买，可能原来买的人已经不要了，但是呢你找不到这么好的，所以还有一个很好的机会你要好好把握。那么除了这一档股票以外啊，我们的股票用的是用了，为什么？你来看我们的金豪科，哎，昨天公道差一档涨停板，哎，我就跟你讲说有业绩的股票只要它跌下来，它有急跌的时候都是你很好赚钱的一个机会。那重点是来了，这一档股票我们看 K 线哦，你要怎么操作？你要怎么操作？你会操作吗？你有买在低档你怎么操作？你套在高档了你怎么操作？我没有讲得很清楚，但是呢你听我的语义，你现在知道我要讲什么。如果说你不会操作的，你一定要来找我。这一档股票的看法我稍稍有所改变，我有改变我对这个股票的看法。为什么会改变呢、啊、我在电视上不要讲，不要说我影响行情，但是你如果有，不管你是买在低档或者是你买在高档的，你一定要做一个调整哦。我只能讲到这边。那其实你看看我们双响炮的团队啊 ，One Country Agu 啊，其实在股票市场啊，其实跟在棒球场一样，最难打的球往往就是你认为最简单的球。在棒球里面最难打的球是什么？不是变化球啦，是快速足球啦。那球啦，轻到足紧的时候，你无法度讲啦。如果跟你打，哦，投160、170，你怎么可能打得到？就算他投的是红中，你也不见得打得到。没错，对。那在股票市场里面，最好最简单的球就是什么？就是有业绩、有基本面的，就是这个题材就是永永远远股市里面永远的主流。你倒对爱基给你作为永远的主流就是这个。你看，我们跟你讲华兴，跌越多要买越多，对不对？对。那你想看看啦，获利一月赚0.14，二月赚0.01，然后来0.16、0.18、0.23，你看它的获利逐季在走高。那现在我们跟中国大陆啊，我们的 LED 啊又制定统一的标准，成本再降两成，啊，就怪人家成本降两成，也毛利率不难，哇，结果降两成嘞，你想看看对它有多好，对不对？所以这一种一样跌下来，你还一定啊。你要知道它的目标价，你就知道怎么做。我们有没有跟别人讲说，我来你讲的股票，大家都大起耶？在跌到这边的时候，我们跟你讲说没有关系。如果说它有上来，你要赶快去布局，因为你给他看哦，五月单季就赚平一季哦，一个月赚的被他们一季被变多。然后接下来，其实如果说最好的时候已经过了，那股价当然到这边就没有了。那六月获利如果创新高，这个股价会不会过？如果七月、八月、九月一路再往上成长，那这个高点会不会是高点？你去想做干单的代志。所以说有很多股票，我们再回到我们刚刚那个图，其实啊，你给他看啊，这一档三 D 猎鹰，我们今天给大家看上期啊。我们讲三 D 猎鹰的时候，那时候就在讲三 D 猎鹰之前有很多股票啊，我们没有买。所以我们也没有进去，但是呢，我们把我们的这股票就是安尼啊，远观哎啦，耳听四面，眼观八方啊，那看到一个啊，这个题材一定是很好。但是呢，我们应承给我们的会员啊，我们要找一档怎么样，才刚刚在底部的。老师啊，你刚刚下出来，快气出来也下起来。我们有没有讲这一档股票？这下是重点哦，你给他看来，这个是我们在6月11号的传真稿。我们写什么？上期首季0.49，有看到啦吼，首季0.49，第二季淡季不淡。来，我们再回到刚刚那一个。所以亲爱观众朋友，
我们做的、啊、如果说我们会员今天跟老师我们拿到这张传真稿这里来退回马上我们讲的就是这样你给他看手机 0.49 然后呢他跟刚刚介入啊 3D 列印而且我们在这边也跟大家讲哦不是 3D 列印现在、啊、任何一档股票哦说有 3D 列印哦我的起价真的抓不住我们跟你讲说啊你要找 3D 列印你不要找说受益最大的啊受益最大的是哪一档当然就是代号8416的石威嘛对那石威在做什么软体做软体的嘛哎、欸，他也是在做软体哦你给他看上期你跨入 3D 印表机业务上期手机 0.49 跟我们跟你讲的是不是都一样然后他跨入之后啊请来观众朋友6月13跨入有还是没有我们什么时候跟你讲的结果你要看这个图是这样啊6月13给你看的图啊然后再看一下这是6月13的上期6月13的上期啊是不是一模一样所以我们跟你讲说我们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我们都会跟你讲在前面然后再看下去两天之后呢这个是啊我们在6月13市价直接进去买因为你不用市价买啊你也买不到了那你市价进去买啊所有人都买得到所有人都买得到啊买得到之后呢我在这边很跟大家讲了买到的股票我们不要在乎那高价结果你给他看哦这边全部都买得到有没有打开全部都买得到重点是怎样买一个股票有赚钱没这是这是台我们要讲的一个重点啊买在这里然后跳空两根涨停板成交量缩到806张要买的还有多少张你知道吗观众朋友啊这才是重点嘛大家在追我们去追你为什么追得很放心啊你给他看还有4000多张要买的股票所以从这里面你就知道说啊这个老师有实力有法度让你赚到钱没法度让你赚到钱这个啦我们来看一下那个 K 线图啊这个好像是什么呀冲天炮好像是170的快速直球170公里的快速直球来咻一声有没有哇老师我都没糊嘞哇那捕手都很难接的接不到当然没糊啊老师我连挂都挂没掉嘞啊但是你看你的股票再这样飞你会怎么样很开心、啊、很开心啊你看有没有像不像对不对这样哎这直接嘛是90度直接扬上去而且啊你看这个股票都只有一点一点这个是怎么样开盘就收盘开盘就收盘开盘就涨停板所以说你不要去等你说啊老师我只叫跌跌蛋子的但是球被坑过来吼我球棒压压掉你等你的球棒都还没有拿到那个球已经跑过去了结果啊老师我等你股票吹好我再来参加你的你太会糊啦对不 对你球棒你手续都还没有看到我们的电视节目在那边讲你说啊我在那边丢毒着嘞哇你买不下去也买不到的为什么因为那个已经不晓得跑到哪里去了所以在这边啊观众朋友昨天的成交量来到500多亿又创了我们近期的一个新低说啊老师我休蛋子嘞啦你忙蛋啊你在目前这个低档你想看看哦正所税的修正案近期就会过了你等着看我讲的对不对然后呢美国的 QE 到底怎么样不论它公布出来是好继续延续下去嘛不好的话叫做比较利空出尽嘛都要结束了在目前这个低档啊观众朋友你如果没去买股票将来正所税通过的大力都大起你还要去追股票吗还是那个时候你已经在获利了在美国联准会哦伯南奇他宣布他的 QE 政策之后是利空出尽的大涨也好是利多延续的大涨也好你才有股票可以卖嘛所以你现在不要在那边等啊现在的都是快速足球都是快速的不是说球咱带了因为现在都是怎么样都是大联盟级的所以你被这股票做对起来的话你一定要啊准备好啊随时准备出击啊人生就是这样啊你不能在那边等啊你手然后先挂那些挂蛋起来哇那个球鬼啊你球棒要拿起来已经来不及了球棒拿起来裁判已经判你出局没错不是判你出局那个球已经你要打根本就打不到了嘛对不对所以说啊今天看到我们同王建明我们讲到很多人生的哲理
也把它带到我们股市里面，我们要怎么样有个正确的观念，我们人生要有怎么样的观念。那最重要是从我们在股市里面呢、啊，我们怎么样以此激励我们来好好赚一笔钱。所以说恭贺啊，我们这个王盛敏啊又夺了一个胜利了，重回我们台湾之光。我们台湾人感觉到也是很光荣，但是在很光荣的同时啊，如果对你人生有启示，对你在股票市场里面有所帮助，那不是更好吗？所以说我跟你讲哦，我们恭贺他第一档股票，就好像我们上期力来不及就涨停涨停涨停的这栋股票，像这样的股票我们有还是没有？这就是重点嘛。如果说我们没有，老师我快速足球，我的快速球我就飙不出来，对不对？我就只能拖到130、120。我们如果没有这样的股票，我们在这边跟你讲什么都是多的。对，那你看看我们有没有这个实力，你看看我们过去讲的股票，你看看我们最近上个礼拜跟你讲的上期就公布出来涨停涨停涨停，对不对？对，所以你一定要赶快进来把这个股票啊好好的把握在手里面，而且这一档股票还是我们请你的，免费给你去谈的。所以重点是什么？我再讲一次，整个大环境在利空这一个礼拜全部啊都会做一个厘清了，里面探及到对，在现在的时候你要赶快进场去布局，而且你布局的股票一定要怎么样？要布局那种涨很快的股票，快速直球，要那一种快速足球啊，那啪一个一个都那个啊，160、170的，就好像我们讲的那个哦，那不然就是怎么样？就是最好的股票，营收获利会创新高，同时给那款心情足欢喜啊，还给你怎么样？第一档标股赚到才起算哦。你如果说哎、欸，老师我还没有上期，三天就三根涨停板了哎、欸，什么都来了，什么都回来了嘛。对，但是重点是啊，这块呢足勇足劲呢，你一定要好好把握这个机会。我再讲一次，第一档在这边，你敢大胆进场买股票，将来这些利多出来高档，你才有股票可以买，好好把握这个机会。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会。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谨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在南台湾的土地上，有一群人在做冰点冷气，研发到实验，零件到成品，坚持自己做，做到荣获环保标章、节能标章、MIT 微笑标章。我不太会讲话，但是我做的冷气会替我说话。架杠台湾地州拼劲挂波景 ，BD 冰点变频空调。Yes sir。用一度电做出四度电效能，冰点热棒热水器，四季春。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有不嗯汤欧贝达哦，正光金丝膏不含代克菲尼，不伤肝，正光加味金丝膏更有效。哇，代替代替，庆祝大金空调呀哈，勇夺全球销售 No.1， 感恩回馈现金2000元，现买现扣，直到6月底哦。